大家好，我是蜗牛，现在来这儿装一台85寸的电视机。这是北京昌平这个小区也第一次来啊，叫翡翠公园。然后它有一个岩板，岩板后边呢还是一个悬空的，可能说不太好装。首先过来看一下，带了一个大号的挂件。我们小区里面你装过是吧？但不是这块儿，是那边。啊，是那边啊，那边是吧？嗯，装过它都一样，它都一样吗？这片小区都一样吗？对，都是这一种。几块地都一样啊。对，你装过这个岩板是吧？这岩板我正常，岩板大块。它跟它后面的墙是不是一样？墙后面怎么样？它后面这一块不是正好装在这中间吗？啊，它这块上面好像40，这一块后面它是板子。你那边装的里面是什么东西啊？他说就是那个插座上下左右40。哎，对，加了一个装电视的一个背板。对，就这意思。那咱们就是盯着这个板子啊，还是打到后面那个，墙子，墙在那。这能进吗？能进。我看一下后边墙啊。看后面墙。呀，哦，这边也包了。封起来，对，我这做的那个壁板。敲不出来了。对，它打不到这么厚。它这个墙好像是，它里面也不是实心砖，是空理砖。他们有的说打的轻理砖。轻理砖。嗯。它不是那实心砖，他们是不是还是直接就打在这个板上？他加的这个背板应该就是让挂电视的吧？哎，对，就是这个意思。这个直接开就可以了。背板就是直接就是挂电视的这个意思。行。它就是这个，要不然它的你怎么弄啊？怎么装啊？对，设计的时候就这样。对。打了7个孔子，固定的，都抓几个孔的固定。它是直接固定在这个板上，是不是这个意思啊？对，直接固定板上，它背板应该是加固的。对。他装修的时候，他肯定也考虑这个事儿了，对不对？对，就是这个意思。下边稍微留点呗，到这儿呗，这样是吧？这都不碍事了，是吧？对，这样不碍事了，对。对呀，就不碍事就行。咱们就加的就可着它那个装备。对。然后底下看，你看看底下立的什么？你扶着架子，我看看了。扶着架子啊。能扶得了吗？能扶得了，没事。到这是吧？对，是吧？行。我们是打了6、7个。这样别打了，因为它这没有。对。这儿。现在只有40厘的。不能碰到一点，这个也不能碰到岩板。对呀。碰到岩板了，关键就是这个不能碰到岩板。这梁要水平。我这样挂上以后，它得不挨着岩板嘛。啊，对，对不对？对。有的这样一挂以后，它这边它还是顶着岩板，就还是容易裂。没错。这样的话，它不顶了。没错，一点都不顶。对呀，这样更保险。
底下这个啊？底下也没碰到是吧？没有没有，都加了垫片都是一样的。好了好了，嗯，是吧？行。对。嗯，这个东西是大电池，不是小电池。对。好，你那往下放，好收，好，往你那边稍微拉一丢丢。好。简单，这个东西简单，往那一铺。对呀，我说很简单。对，简单一铺。咱们没有那锁了，就简单多了。哎，你锁的话，你有时候你拽的话，对，拽了锁了。哦，对的，都能看的，手能碰得着。能够着吧？我这手细一点还行。你要说太胖了，够呛。啊？太胖了，手估计够呛。可以，我这都能好大伙呢。瘦一点了是没有问题的。因为我这插在手上一拍，在这里面。这个口这个线，对，连接到机顶盒。它是我自己买，机顶盒它机顶盒有啊。对呀，有啊。它机顶盒配这个线是吧？对。那就不什么都不要动了。你不用管，他们给你会配。他们会给你。他们过来跟你撞。他跟你配，会给你装好的是吧？对。